五颜六色蔬果入菜，用电锅蒸煮，一次完成两道，省时省电。邀约婆婆妈妈吃素，慈济志工现场示范。如果从妈妈的手上可以做出天然素食的健康料理的话，其实渐渐的，可以影响孩子来慢慢的步入素食的世界。今年68岁的王菊英邀请老人会伙伴一起参加祈福会，分享吃素的改变。吃了素食，好像就是很自然的，就是好像很舒服这样子，你就不会去想要吃荤的。推广111世界蔬醒日，里长受到慈济感动，自己加入还不够，他要发动更多人响应。我也打算来发动我们全里38位的里长，在每一个里长的地方就是设置一个签署联名的地方，来共同来推展这个111蔬食日，汇聚善念祈福，希望打造健康环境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陈灿德、黄玉佩、林维桥台中报道。